今天买回来的新鲜草鱼尾，我们先把它清洗一下。然后切几圈。加进清水，浸泡五分钟，泡取血水。现在来准备配料，生姜先切片，再切几末。大蒜也切几末。浸泡过的鱼尾已经看不到有血水了，我们把它拉出来，挤干水分来腌制一下。加一勺盐、生抽、淀粉、少许白糖，倒进姜蒜末，抓拌均匀。再加入少许食用油，继续抓拌均匀。腌制20分钟，趁这个时间我们来切点葱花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鱼尾已经腌制好了，把它摆放在盘里，把姜蒜末铺在鱼身上。锅里水烧开，将鱼肉放进蒸锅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8分钟左右。好了，时间到，打开盖子，把鱼取出来，撒上葱花，多少味油，一道美味的蒜香鱼尾就做好了。鱼肉嫩滑，非常好吃，喜欢的朋友你也来试试吧，别忘了点我关注哦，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